好喜欢你，像春天的花朵盛开在夏夜里，像微风吹过雨后泥土的香气，像迷途的旅人到达了目的地，像飞舞蝴蝶被绚烂色彩吸引，像流传许久神秘的爱情咒语，像喧嚣的午后突然变得安静，像眼泪落入海底逃离了孤寂。如果我能给你短暂的开心，步步为营，让无关系。